长干行，李白。妾发初覆额，折花门前剧，郎骑竹马来，绕床弄青梅。同居长干里，两小无嫌猜。十四为君妇，羞颜未尝开。低头向岸壁，千唤不一回。十五十盏梅，愿同陈与辉。长存抱柱信，岂上望夫台。十六君远行，瞿塘艳玉堆。五月不可触，猿声天上哀。门前持行迹，一一生绿苔。苔深不能扫，落叶秋风早。八月蝴蝶黄，双飞西园草。感此伤妾心，坐愁红颜老。早晚下三巴，欲将书报家。相迎不到远，直至长风沙。